Hello， 各位大家好，我是戴熊，欢迎收看这一次的应该算开箱吧，对，熊掌开箱子。那之前呢，我有跟你们分享过一个我在用的混音器，就是我平常在直播或者在录音的时候会使用的一颗小小台雅马哈的，就这个，各位看看这个多棒啊！那一颗当初设计来呢，它已经就蛮算是给可能像我们这种直播主会去使用的东西。那今天我要跟你们分享的是另外一个。也是专门设计给实况组使用的一台混音器，这一颗。那这一颗呢，其实不是我买的，是柔一他去买的。那他就想说，反正我有在录这个东西，先借我玩玩看，所以我就先来开箱用用看，然后分享给你们这一颗里面到底有哪些神奇的功能。那我们就先看它整个包装里面到底有哪些东西好了。好了，就这个玩意儿，它本体差不多应该要长这个样子，然后。估计这个就是它的 logo， 因为在它的机身上面也有。你从外观上其实就可以看到，它的输入输出界面其实非常非常的多，我觉得这个算是蛮不错的地方。从封面上我看到几个有趣的点，就是它这边它有1、2、3、4，那目前看起来它的4可能就是电脑的音源声音，然后这是麦克风、音乐等等的。所以我的理想，它应该是可以这4个轨个别是设定什么东西的音量是可以去制定的。如果是这样的话，那这颗真的是还蛮棒的。第一个看到的是它那个 USB 线哦。如果你的走 USB 进电脑音源的话，这一定是需要的。好，这个没意外，估计应该就是电源线之类的吧。果然没错，是电源线呢。这样，电源线，这个就是咱们这次混音器的本体啦。哇，这个有点难拍啊，它全部是黑的，我看还没办法调亮一点。然后它这边呢，就你们所看到的，它有4个音轨哦。4个轨可以去让你推，然后可以独立把它关静音的。那这边这样看下来呢，一些基本的特效，比如说 reverb 或者 echo， 就那种可以在这边调。那这边有几个按钮，我现在没有太确定它到底是想要做什么意思的。然后它这边还有1到6，这应该也全部都是自定按钮。它感觉自定的东西非常的多啊，甚至可以直接把麦克风整个关起来的按钮这边都有。那它的侧边有非常大的散热孔哦，可见它在运作的时候，可能应该产生的热能是不少。那再来是非常重要的地方啦，就是这个地方，它的输入界面，它有分2半边哦，左半边全部都是输入输出界面，然后右半边呢就比较像是电源的。我来一个一个看一下哦，它这个非常棒哦，它有附一个 XLR in。那其实一般我们自己可以购买的麦克风，大概都会是这一种接口。所以在公司里面刚好有一个电容式麦克风，等一下就可以拿来实验看看的。然后它除了这种 XLR 的麦克风之外，它也有这一种就是 3.5mm 在使用的麦克风。我之前有开箱过，分享一个 Sony 的麦克风，那它另外一端就可以使用这一个麦克风输入去使用。然后这边这一个就是监听，上面就会画一个耳机，非常非常的明白哦。那这个 Line In 跟 Line Out 呢，什么样详细去使用，我没有到非常确定的，但是我的理解就是。你可能手机啊，或是其他设备的声音线，就是那种音源线，你可以直接插进去，那它也可以接收到。那另外一边呢，我看到的接口就是这几个，有 USB 其实就一定是进电脑，你的声音进来把它咪完，应该就是透过 USB 把它送回去。然后这一轨我没有确定是要干什么的，那这个就是电源线。那我们这边刚好有一支这一种麦克风，我们等一下就实际上接上去来去使用看看。好了，各位，那其实从刚刚到现在呢，我花了一点时间去研究一下。那我发现这一台设备呢，是一个可玩性非常非常高，真的是很厉害的一个东西。就以一般实况组来讲话，我觉得这个你就可以玩出非常非常多的花样了。当你们在使用这一台的时候呢，你们会看到这上面界面有很多东西，它帮你设定好，就感觉好像预设是这样，但是其实不是。这一台厉害的地方就是在。它所有的东西你都可以自行再去设定。首先是麦克风的部分哦，它麦克风其实可调的东西真的非常非常的多。那像它的降噪，或者是这个东西叫 compressor， 那简单来说呢，我把它当做它是一种防爆音机制，但是它就是会把你的声音压在一个 range 里面，基本上你不会爆音。但如果你压的太多，或是设定的太浮夸，你的声音当然就会变得很奇怪，是会变的。
那这边呢，还有甚至是像这种，这个是 EQ 哦，这个我还没有很确定要怎么调，因为我平常都是用一般类比的混音器。那像我这种声音比较低沉的人，我可能就会把低音再压了低，就不要这么低，然后把高音拉出来一点，我的声音可能会听起来比较舒服一点。这个你们每一个人说话的声音都不一样，所以你们自己到时候如果你们真的看了影片好奇来玩，就自己去试试看。然后这边第二个呢，就是 mixer 有没有？它下面就有4个轨道，就如我刚刚所讲的啦，你4个轨道你可以去个别设定你是不同的音轨。那这边我觉得有一点很屌，这一台真的很屌的，就是我可以独立设定说，比如说我第1轨是麦克风，第4轨是电脑的声音。那我可以设定我的第2轨可能是 Skype， 第3轨可能是那个什么 Discord 的声音，这个是基本的用法，它一定有更多更细的设定，你们到时候可以自己去调整。那特效层呢，那它基本上1到6，它都是各种预设啊，就是你可以设定第一个是声音是什么模式哦，比如说我第一个声音的声音是这样子，我设定这个模式，然后第3个设定的是另外一个不同的讲话声音，那我其中又可以再透过这些去做不同的调整，或者里面再随便调，反正我的声音可以有。反正呢，这边有个按钮，就是 FX， 你这个一按下去，你就把这个特效就会关掉了。对，那你如果在直播或你在玩的时候，你想要玩这个东西，可以，它就会变这样，然后再来就关掉就没了，好不好？然后这边这一个呢，就是画面上看到这一区哦，那这一区很有趣啊，它主要有1、2、3、4个大按钮，那这4个大按钮呢，你可以个别丢你自己想要的关头音效，比如说有一些实况组他很喜欢笑声啊，或是干嘛，那我只是随便做一个范例，所以我就丢了我 vlog 常放的那个这个叮，我就把它放在里面，有没有？那什么 Windows 啊，还是杀回的声音都可以。那我不确定它中间 clear 是什么意思啊，但是你们应该玩一下。这边另外提到一个有趣的是，它还有一个就是内建，你想骂脏话的时候是叫，但个人的实况风格是不太会用到啦，因为我就直接喷了啦。但是有一个按钮是临时有用的，比如说你突然要跟人家讲话，比如说可能谁突然来找，对你妈我妈叫我去吃饭的时候，她说你的电话是不是？对，就是这边有一个紧急关系，但是基本上你也可以一样声音可以关掉哦。然后这4个轨道就是针对你设定的4个快速设定的方式去，就是可以去开关这样子。然后再来呢，这个东西我觉得是最有趣的。虽然它有好几种输出方式哦，就是它这几个输出就会针对在比如说你后面能够接的那些接孔上面。不过我觉得它非常厉害，就是比如说我想要这个是我的监听嘛 headphone， 那我想要监听到什么声音？我想要听到我的麦克风，我想要听到聊天室，我想要听到我设定的音乐啊，或是我设定的一些无微不微的东西，我全部打勾，这样全部都设定得到了。那这个东西呢，还有像这个有没有？这个就是实况直播的，就是已经总混合的音量。那你希望我直播出去的时候，能够让大家听到什么？我可以麦克风打开，音乐、游戏打开，什么东西打开，但我不想让人家听到我 Discord 的那一边的人在讲什么，那我就把这个关掉。这是 OK 的，这个是做得到的，在这一套软体里面。那完全就是看你自己想要怎么去设定，这我就不赘述了，因为再讲下去我可以讲半天去了。那基本上这就是这一个混音器搭配这一套软体所能达成的事情。你们看界面也知道啊，对，这个界面全英文，我帮你们查过了，没有中文界面。你会日文的话也可以啦，它有日文界面，它有日本语，但没有中文，好不好？所以加油，各位英文不好的孩子就跟我一样，想办法自己看着办。好了，各位，那今天的影片呢，主要就跟你们分享，就是这一台实际上拿来使用可以干哪些事情。我只能告诉你们说，基本上有这台，你有很多细节项目的东西可以去设定。那我会认为啦，你刚开始的时候，你就花一段时间，好好去设定好你所有可能想玩的功能，然后之后你就可以顺的用了。但是就是你设定完1次之后，你应该是不会想要再设定第2次，这是我的感觉。再来是想跟大家一个小小的建议，就是关于声音的部分，声音可以调，你可以调得舒服干嘛？但是你的一些东西不要调得太过头，因为调过头的时候，你的声音听起来其实会是刺耳，会是不舒服的。那这种时候反而就是
你预计的效果应该不会是让大家觉得不舒服才对，所以这个是你在调整这些声音过程的时候可能要注意一点的地方。这个东西一定要搭配，绝对200%要搭配它的驱动程式，它才可以做动。所以你在设定的时候，你这个东西一定要打开，不然你是没办法做任何设定的，好不好？最后再跟你们分享一个我今天遇到的状况，就是我在录影的时候，我要把它拿来开，然后它就提示我说这个里面的软体是需要更新的。我更新了10几次都失败，后来我受不了了，我拿到里面用里面的导播机更新就成功了。所以如果你在你的电脑一直更新失败，换另外一台电脑试试看，反正你里面更新好了，你回到别的电脑一样可以正常作用，好不好？好啦，那如果有任何这一台的问题的话，欢迎在下面留言告诉我啊。反正你们有问题，我大不了就去跟柔一干来看看怎么解决你们的问题。好，那今天的这到底是开箱还是技术仔？好啦，这开箱啊，因为我没用得很深啊。今天的熊掌开箱子就到这边结束了，分享一个又是新一代实况组玩变音用的好道具给你们。那我是黑仔熊，我们下次影片再见，拜拜。有没有看到？就为了录这一集，拿多少东西出来，全部还要收回去。妈妈。